李夫人，婆婆来了，我给您道喜来了。婆婆何来的喜事？巫婆给夫人接了一个好活，夫人要听了准保高兴。婆婆坐下，慢慢说。哎，李夫人，你可还记得那个陶寅老爷？就是那个下了定金，让我们抄写试婚礼的陶寅老爷。就是他，他的儿子要和左大夫家结亲，即将请妻迎亲。陶寅夫人急着要做一件婚礼上穿的喜服，指定要夫人您的绣活。别提那个陶寅老爷了，他出尔反尔，把我们害得还不够苦啊！这回不同了，这回不同了。陶寅夫人千般万般的求我，一定要让我做这个中人。可继承城内手艺好的绣娘有的是，何苦定要我来做？夫人，你有所不知，这陶寅夫人呐，知道自己的夫君不是世家，所以格外要面子，挑剔的要命。陶寅家家财万贯，官位不高，却深得国相的信任。他们的儿子是个独子，天资聪慧，连左大夫都愿意和他结亲，说明他们家的运势正在往上走呢。这样一来，陶寅决定把婚事办得风光红火，陶寅夫人自然要在喜服上大做文章了。自从在慕容夫人那里看见了夫人您的女工，继承城中的绣娘哪里还有她看得上眼的？只是我们眼下的活计已经够忙，只怕这单不一样，这单不一样啊！夫人，您要是做了这单，您和公子那就是衣食无忧了。陶寅老爷肯出这个数20斤，200斤，200斤，那足足够公子和夫人几年的衣食了。那么一大堆金子，我们再也不用做别的活计了。母亲不用给别人做针线了，冬日我们还有炭火，还有白花花的煎饼粥吃。是啊是啊，我就是这么想的。有炭火，有精米，手上不长冻疮。我一听这个酬劳，就给夫人您答应下来了。200斤呐，那是一个绣娘做到死都见不到的钱呐。这酬劳听起来太荒谬，只怕是婆婆搞错了。我也怕我搞错了，当即问了缘由。夫人可知她为何肯出如此高的工钱？她想用金线做一件缂丝绣罗衫。那是什么衣裳？从未听说过有这样的衣裳啊！老身我也是孤陋寡闻，夫人您见多识广，想必是知道的。缂丝是采用通经断纬的织法织就的锦缎，而用金丝做缂丝绣罗衫，大约是将缂丝罗衫做好后，再用金丝刺绣勾勒图案，而花朵鸟兽则用五彩珍珠玛瑙贯穿连缀，穿在身上极尽奢华绚烂。魁姑的手艺在楚宫是无人匹敌。她曾经告诉我，当年举姬得宠，她曾为举姬做过一件。可那衣服刚刚做好，不知为何，举姬开罪于楚威后，被楚威后下令毁掉了那件缂丝绣罗衫。这么说来，夫人您是能做的。能是能，只怕娘亲，那好吧，只是我们得合计一下，看这桩活该如何来接。青菜，新鲜的青菜。柳姑姑来了。这地方太破烂了。柳姑姑，这
这稀世啊，既藏污纳垢，又藏龙卧虎。虽然破烂，但陶尹夫人要的只是上好的手艺。你不拿着绣品干什么呀？采花名啊！谁要是能认出这花名，就能得20钱。这钱来的多容易啊！有人认得出这花名吗？没有啊。那这20钱得来也不容易。你说是不是？让下，可不是。让下，让下。看着呆子做生意。你们在看什么呢？不知道，说猜出来得20。为何说他是呆子啊？你看，他又不卖东西，只让猜这布上的花。还说啊，谁能说出这花的名字，给谁20文钱。这不是呆子吗？这不。那可有人猜出这上面的花名？没有，到现在也没有人认识。既然这花没人认得出，这不是故意刁难人吗？是不是？哎呦，瞧你们两个大男人，你们懂什么呀？这猜来猜去的，这不就是兰花吗？大嫂，您说的不对。我看呢，像金钟花。大爷，也不是金钟花。哎呀，不是，这怎么不是马呢？鞭草，也不是。这钱不妨给我。公子，小公子，你要这钱，总得有点理由吧？因为我知道这花名。你说说。此物是叫杜若，楚国独有，是我母亲的心爱之物。小公子，你我确实有缘之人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……我不告诉你。你不告诉我你叫什么名字，那我来猜猜。你姓嬴，铭记，社稷的稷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夫人，您请看。您再看这个，这可是100斤呐！那柳姑是陶尹夫人的心腹。柳姑说了，陶尹夫人为了儿子的婚事不惜金银，所以那件缂丝绣罗衫拜托夫人啦。没了。这些还不够吗？他们为何只拿来了珠宝和金丝？这做衣服的缂丝锦缎，为何没有一同拿来？嗨，他们说了，今日来时匆忙，竟将喜服的料子忘于家中。明日我去陶尹府上取回来便是。夫人，您先忙着，老身告辞了。巫婆慢走。哎，告辞了。夫人，夫人有心事啊？我总觉得给陶尹夫人做喜服的事有些不妥。何处不妥？事情来得太突兀，好处来得太轻易。夫人的技艺世间无两，也许真的值这么些钱。况且这缂丝绣罗衫，除了夫人，又有谁敢接这活计啊？我打量了这匣子里的珍宝，照理讲，做一件缂丝绣罗衫，仅仅一般的珍珠玛瑙即可。可这匣子里还装了许多不相干的珍宝。或许是陶尹夫人想要将家财都镶嵌在喜服上，向世人证明自己富可敌国。还是明日让巫婆问清楚的好，免得有什么差池。母亲，母亲，既然回来了，母亲，你猜，我在街头遇到了谁？谁？母亲最想见的人，楚国来的。哼，母亲的故人。你们见到子歇了？
那个黄公子在街头用他买下的那块绣花的布料来寻找夫人，殷公子认出了上面绣的是杜若花，由此知道了各自的身份。皇叔父说，他从楚国带来了荣舅舅的书信，因为要紧，所以一直藏在行囊里面，没有带在身上。今日楚国那边又来了公文，所以皇叔父不得不赶回他的住所。但是他告诉我，明日午后他就来小院看望母亲。你皇叔父他可好？而且他很有趣。如何有趣？街头闲人都说他有点呆傻，但我知道他的确有趣，而且他很牵挂母亲。珍嫂，怎么了？以后国相来了，请国相进来。是。以后，天色已晚，国相有何急事求见？微臣刚刚收到飞鸽传书，秦国诸公子为争王位大打出手，公子辉被公子华杀死。什么？荒唐的是，此事是会后用一个桃子挑拨而起。怎么会有这样的事情？国相请坐。那眼下我燕国该如何是好？首先，我们要派出使者到咸阳去表示哀悼，目前只能静观其变了。燕国与秦国虽为手足，但秦国王位未定，情形是瞬息万变。一旦局势明朗，我们便可伺机而动。国相所言甚是，防祸于先，而不至于后伤秦。既然如此，我有一事要与国相商议。以后请讲。国相可还记得秦国的质子还在继承？微臣怎么能够忘记呢？如今这秦国质子的分量已不可同日而语。既然秦国已险象环生，国相可否传令下属，对他们赐予优厚？一旦情形有变，他们也会对燕国感恩图报。以后所言极是。以后过几日就是夏至，以后是否要与燕王去100里外的祖庙祭地？微臣愿随同前往。待回到京城之后，微臣即刻查访，定会将那秦国质子请回驿馆，保他们高润优渥，衣食无忧。有劳国相费心。婉儿真棒，好漂亮的小花。婉儿，吃鸡蛋。谢谢珍嫂。珍嫂好看，真好看。婉儿，谢谢珍嫂。
乖孩子，宝儿。夫人这是怎么了？想快哭了吧？孩子，夫人喝口水。一些针线我们来做吧。你看，过几日，只要我们做好了陶尹夫人的喜服，就不用再整日为柴米而发愁了。哎，五婆不是说今日把陶尹的布料送来吗？这会儿了，怎么还没送来呀？五婆年纪大了，走路走慢些也是应当的。就是这儿。有人在吗？出来接我们右丞老爷。谁呀？就是这儿吗？林大人，就是这儿。那还不抓紧搜缴赃物，将人犯拿下？是。慢！你们是何人？怎敢私闯民宅？本官为燕国的廷尉右丞，朝廷派我来西市捉拿盗贼。谁是盗？谁又是盗贼？昨日陶尹大人府中被盗，丢失了不少珠宝黄金。有人亲眼看见盗贼拿着赃物进了这个院子，其言过于荒唐。何人亲眼所见？让他站出来作证。你别急嘛，来人，给我搜！是，搜！哎，你们别进去！事儿可麻烦了，要不然怎么会来这么多官兵？不会吧？这院子里边住的都是富人的小孩，这么多官兵，那甄嫂人还糊涂着呢，也不会干出这等事情来呀。就是，这家人挺好的呀，不会干这种事儿的。拿出去，快点！果然都在这儿啊！这是陶尹夫人做喜服的定金，这是用来镶嵌在喜服上的珍宝。喜服？谁说陶尹夫人要做喜服啊？啊？做喜服用得着这么贵重的珠宝吗？而做喜服的衣料又在哪儿啊？明明是巷子里的五婆做中人替我们接的活计，不然我们怎么知道什么陶尹夫人？啊！你要不提啊，我还差点把这老婆子给忘了。本官办案手里当然是要有凭证的。来人，在，把那个老婆子押上来！押上来！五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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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夫人，本官已经查明，就是这个老婆子与陶尹府中的婢子内外勾结，鼠盗狗偷，不择手段。哼！如今人赃俱获，右丞大老爷，我真的是冤枉的。做喜服的活计是陶家的下人说，陶尹老爷的儿子要大婚，是他们亲自找上门的。那些珠宝和金子也是他们交予我的。大人，你要是不信，我愿意与陶府的柳姑对质。对质？案发后，那个柳氏早已潜逃，不知去向了。你们明明是早已谋划好了，以为就此可以销声匿迹，偷窃的钱财也可如泥牛入海，却不想，偏偏被本官抓住了你这个贼婆子的贼手。哼，更是顺藤摸瓜，揪出了你们这几个幕后主谋指派。这么说，这陶府从未打算要办婚事。陶府办不办婚事与盗案有何干系啊？陶府要办婚事，陶尹夫人要做喜服，这该是人人皆知的事情。啊，就算陶府要办婚事，啊，陶尹夫人要做喜服，这蓟城城内有的是专门伺候达官显贵的逢人绣娘，哪里轮得到你们这几个啊息事无名粗笨妇人上手啊？你去城中好好查查。只怕那些显贵身上穿的，有不少就是我这粗笨妇人的针线。你这是不打自招啊！啊，看来
你仗着给别人做针线为名，在城内干着鸡鸣狗盗的事情，已经不是一两日了。哼，本官倒要好好的查一查，看看这蓟城城内到底有多少苦主着了你们的道。大人有所不知，我们来自秦国，这位公子是你们燕王的舅舅，义后的亲弟弟公子季。这位夫人是公子季的母亲，你们诬陷好人，这是对贵人大不敬。秦国的质子，哎呦，名头好大呀，吓死我了啊！你们若真是大王的至亲，又怎么会两手空空跑到这种贱者居住的西市来隐姓埋名啊？你若不信，可以找你们国相郭伟查证。你这个狡诈妇人，明知道我国相陪着大王和义后出宫了，你想借此机会拖延时间，好趁机逃脱是吧？哼，你们可真是机关算尽啊！来人，把他们都带下去。是。大胆！走。你身为主管刑狱之官，吃着朝廷俸禄，怎可无凭无据胡乱抓人，乱施淫威？本官说要抓，便抓了，你又能怎样啊？哎呀，这些当官的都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怎么专门啊欺负妇孺弱小。就是啊，既然你们都是秦国来的，就应该知道你们的商鞅之法，主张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。本官更要对你们进行依法严查，都给我押走！本官还要沿街鸣锣示众，让满城的百姓都来好好看一看你们这些秦国来的大盗是何等的嘴脸！来人，在，押下去！是，住手！子歇。既是秦国质子，要带走，须以行文向秦国交涉。你是何人？在下楚人黄歇。一个小小的世子，少在这多管闲事。身为朝廷命官，罗织罪状，污良为盗，这种闲事人人可管。这些黄金珠宝便是证据，本官可以随意找到不下10人，见证着老婆子昨日下午抱着2个匣子进了这个院子。既是赃物，谁又敢在这光天化日之下捧在手上，穿街走巷，在众目睽睽之下回到住处？难道这做贼的不怕别人知道他的行踪，打算广而告之吗？本官还有其他证据，那就把证据拿出来看看。你们刚才可否搜到了别的赃物啊？屋内还有一件貂皮衣裳，还不快去拿来！是。大人。哼，怎么办？果然可疑。你们这些人如乞丐般贫贱，哪里穿得起这么贵重的衣裳？哼，人赃并获，都给我锁起来，先沿街示众，再带回公堂。本官要细细的查问。是。这婆婆坐在地上，我死了！静儿，静儿，小孩子你也动手？静儿，宝儿，放下看，还给我！去，静儿！公子，你看到我宝儿！滚开！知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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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再敢乱动，就如同这贱妇一样，杀无数！哼！都怪我！完了！让让！杀！杀了这帮畜生！
玉儿，咱们杀了廷尉右丞，在这蓟城也算是捅破了天。我看此地不宜久留，天黑之前咱们必须出城。芈月公主，别来无恙。义渠君，你是怎么突然到了燕国？我听说你在燕国受人欺辱，我就立刻带着兄弟们过来了。没想到来晚了，让你受惊了。义渠君豪侠仗义，扶危救困。今日若没有你们相助，我等定会身陷桎梏，备受凌辱。你我之间用不着客套。义渠君急公好义，请受皇歇一拜。黄公子，你不是死了吗？哦，死而复生。今日一见，黄公子也算是英雄好汉。糜夫人，今日闯下如此大祸，都是老身的错。婆婆不要责怪自己。那些贼人一心害人，剑却张罗。婆婆心善，免不了会中了他们的奸计。眼下朝廷马上会派人追捕我们，婆婆只好随我们一起出城，那才是上策。糜夫人，你们还是赶紧逃命吧。我在乡下有亲戚，我可以去躲一躲。就是珍嫂太可怜了。珍嫂，你醒醒！珍嫂，香儿，把这些给邻里乡亲，请他们好生发送珍嫂。是。继儿，母亲，珍嫂是个好母亲，她一直把你当成是自己的孩儿一样看待，记着有一日要为她报仇雪恨。真是废物！你们带了那么多人马去，竟捉不住几个妇人，一个顽童。夫人应该知道，西市乃乌合之众，云集之地。闵夫人凶蛮，又有楚人黄歇帮阵，后来又跳出来许多胡人，所以我……怎么胡人会搅和进去？小人也觉得奇怪，但是听他们的口音，看他们的做派，确实是胡人，绝对不会错。好个芈月，竟敢勾结胡人，聚众滋事，擅杀朝廷命官，光这些罪状，足够他掉好几次脑袋的。原先只是按照夫人的计谋，给他们安一个鼠头狗刀的罪名，当众着实羞辱一番，然后再把他们收到狱中慢慢折磨。可是谁成想，人没抓到，倒是把廷尉右丞的性命给搭进去了。死得好，你们大人死得其所，他用性命成全了那个贱人。夫人的意思是？我一直想寻求个一刀致命的法子，收拾那个贱人，但国相爷手上不肯染血。这下好了，那贱人犯了燕国刑律，砍头都太轻了，必当车裂之刑处，还有凿顶、抽泪、刨落、挖心。夫人，芈月跟公子季在蓟城犯了事儿，杀了人，必定会尽快想办法逃出城外。夫人，要抢在他们前面啊！对，你们快去！国相爷不在，蓟城出了这等大案，通知守城官兵立即关闭城门，全城搜捕人犯。是。
关城门！快！快！关城门！关城门！快！不许任何人进入！冲！拦住他们！拦住他们！给我拦住！不能跑！一个都不能跑！别让他们跑了！快给我追呀！追呀！给我追回来！大人，国相府的一个侍女求见。让她进来。是。国相夫人侍女灵儿，拜见苏先生。你找我何事啊？求先生救秦国之子公子季母子一命。你说什么？公子季母子命在旦夕，灵儿知道先生豪侠仗义，曾对公子季母子雪中送炭。此事除了先生，灵儿无人可找。到底出了何事？有人诬告公子季母子偷盗，廷尉右丞带兵前去捉拿，与米夫人冲撞起来，两方兵刃相见，廷尉右丞糊里糊涂丢了性命。究竟是何人竟敢诬告秦国质子？是国相夫人。这未免也太荒唐了吧！国相夫人与米夫人是同父异母的姐妹，20多年恩怨纠缠。米夫人在燕国的种种困顿，都与国相夫人有关。那你为何不去找国相啊？国相陪着燕王义后出城了。事已至此，我又能如何？听说米夫人带着公子季已经逃出了蓟城，国相夫人私自拿了国相的令符，要调动军队全力追捕。国相夫人怎敢如此狂妄悖礼？她是不知道她自己的所作所为，不但坏了国相的大事，更是乱了燕国的朝政啊！所以只求先生赶紧想办法。来人，大人，立即备马，我要出城。是。天就要黑了，前面有个草屋，应该是山中猎人打猎的时候住的，我们在那儿过夜吧。好，走。哈，哈。公子，吃吧，吃吧。王公子请。让月儿先吃。
喝口水。喝口水。这样。让二位见笑了。看到我和继儿如此不堪，闯了这么大的祸，还要连累你们，和我们一起逃跑。什么连累？要说这事儿就怪我。当初我要是拦着你，不让你来燕国，你跟孩子如今也就不用受这么大的罪了。这事儿怎么能怪义渠君呢？还是怪我，是我无能，不能保玉儿母子平安。哎，那就更怪不了你了。楚国千里迢迢，这事儿跟你八竿子打不着啊。那更不能怪你。那怪谁？怪我。是我命大。先是楚国的楚威后，又是秦王后芈姝，眼下再是燕国国相夫人芈因，他们都想置我于死地。所以啊，你岂止是命大，你这是胆子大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还是那个天不怕地不怕的芈月。我先是得罪了楚国，后又得罪了秦国，此刻再有燕国，我一个人一下子得罪了3个国家。你们居然还敢来找我帮我，你们胆子比我还大。彼此彼此。哎，别光你们俩看来看去的，也看看我呀。行，看你。母亲不用怕，就算有一日继儿和母亲把天下诸国都得罪了，那又能怎么样？果然，这里还有一个比我们胆子更大的。公子这不是胆子，这是抱负。假以时日，公子若有贤臣辅助，定能实现雄心壮志。是啊，继儿需要像张子和子歇这样的人才辅助才行。小子，你想得天下是吧？那得兵戈相向，兵戎相见。你得亲自带兵上战场去杀敌。像那种蜜里调油、光凭一张嘴的人，成不了大事。记住了啊！好了，时候不早了，继儿去睡觉吧。我还不想睡觉。听话，娘亲陪你去。走。怎么还没有睡啊？我睡不着。我也睡不着。你可能还没有听说，张仪死了。张子死了？怎么死的？他离开秦国回到魏国以后，不久就病逝了。这次见你，曾好几次想告诉你，可我想到你们情谊深厚。张子是魏国人，他从来不与外人提及此事，但我想，他心中是惦记家乡的。如此，好歹他能回到自己的家乡，永远不离开。扫帚星，嗨，那有什么好看的？你说什么好看？哎，那边好看。那有什么好看的？切。
临来燕国前，这是你弟弟公子荣给我的。蓉儿怎么样了？蓉儿现在处境艰难。楚王把他弄到云梦泽与夷狄交战，缺粮草无后援，只靠他带着将士们苦苦支撑。尽管如此，他还是一心牵挂我的安危。临来燕国之前，我想方设法和他见了一面。当时我们俩商量，如果你在燕国待不下去，就想办法回楚国吧，一切我们来安排。你们都不易，我没有什么不易的。况且无家眷，无拖累，无牵无挂。这么多年了，你为何还是孑然一身？我也并非情愿形影自守，只是还没有寻到情投意合之人。何苦要委屈自己？有人能帮子歇知冷知暖便好。可我更想我的身边人知我懂我。是月儿夫女。咱俩说这个就客气了，更何况这些年你在秦国也不容易。秦王嬴驷，他对我很好。秦王盖世英雄，识得你，珍惜你。秦王高识远见，对芈月有知遇之恩。若没有秦王，芈月始终是个见识普通的小女子。跟着秦王，月儿才长大了。未遇见秦王之前，月儿只知看重儿女之情，白水见心，清澈如新。结识秦王之后，才知这世上还有另一种高岸深谷的情谊。高岸深谷，月儿说得好，秦王定是待月儿如父如兄，所以当日月儿才割舍不下。但也是从那日起，月儿便知，这天地间，我亏欠的最多的人，便是你。我希望月儿把秦国当成前生前世，从今往后，你是否愿意跟着我，重新再活一次？你说廷尉右丞被杀，糜夫人带着公子季出逃，该是事出有因吧？大人明察，陶尹大人一家一夜之间丢失诸多珠宝黄金，有人亲眼目睹盗贼将赃物运送至西市糜夫人的住处。右丞大人得知案情，带人前去盘查，孰料那糜夫人凶悍异常，一语不合便拔刀相向，右丞大人命丧黄泉。那右丞大人出门办案，难道就没带人手？带是带了，一些兵士，数名官吏，但是抵不过糜夫人人多势众。人多势众？据老夫所知，那糜夫人已落得一贫如洗的地步，除了身边的2个女婢，并无他人跟随。怎么，她突然发了横财，在西市招兵买马，一呼百应了？对了，对峙期间，那楚人黄歇赶到，后来还有西市的游侠剑客趁机滋事，还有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一些胡人，大开杀。好了好了，
老夫都明白了。这个妇人不听老夫苦苦相劝，竟敢冒天下大不韪。大人，您是说？我是说，那个米夫人一介妇人，竟有这般的胆识，这般的谋略。昔世游侠边戎胡人都被他轻易收服。当年齐人犯境时，老夫若有他这般胆识和手段，击败敌寇，可不易如反掌了。大人说的甚是，所以国相夫人也是心急如火，派我速速前来禀报。如今公子季母子和黄歇等人已经逃出了蓟城，且不说城内外一片混乱之势，稚子出逃本是大罪，杀人越货更是罪上加罪，亡命之徒丧心病狂。如若中途再有人接应，局面恐怕很难掌控，还望国相大人尽早定夺。夫人可派人去追击？是，夫人雄才大略，判定公子季母子必定逃往至楚国，当即拿出国相大人的令符，一是派人前往齐国，请求齐国协助燕国限时追捕，事后承诺必有厚报；二是派人带信去秦国和楚国，告诉惠后和楚王，诛杀公子季母子绝不可手软；三是急传田将军入府，即刻带兵前去追杀。混账！这个妇人胆大包天，竟敢私传老夫令符！来人，相爷，备马，我要马上回蓟城。是。哎，国相，你们这些阿谀奉承的小人，把老夫害惨了！国相，国相，母后，苏秦拜见大王。先生请起。谢大王。侄儿，我们要立刻回蓟城。母后，为何这样匆忙？米夫人出事了，有人诬告公子季母子行盗，逼他们返出蓟城。眼下，国相夫人私自调兵，追捕公子季母子去了。来人，去请国相。是。禀议后，国相派人前来禀报，说因政务紧急，连夜赶回蓟城了。什么？国相匆匆离去，必是与米夫人之事有关呢。传令下去，立刻准备返回蓟城。是。侄儿，赶紧收拾一下。来。义渠君，月公主，你起来了。抓我们的人马已经离我们不远了，我们必须要立刻动身。此处往西南，快马扬鞭2日，便是东湖地域。过了东湖，就是义渠。我与东湖一直交好，只要我们到了东湖，便可以安然无恙。谢谢义渠君好意，但月儿打算就此向东，先到齐国，然后再想办法回楚国。去楚国？是。此处离齐国至少要走上8天的路，而眼下燕国倾全国之军力在追杀我们，我们就这么点人马，半路遇上燕军，必是凶多吉少。哎，你别告诉我这是黄公子的主意。义渠君对月儿情谊深厚，10几年风雨飘摇不曾有变，但楚国是月儿的母国，月儿的兄弟此刻正在楚国等待月儿。我心思已定，还望义渠君见谅。兄弟，公主并非只有一个兄弟，在义渠有一个叫白起的弟弟，他也正眼巴巴地等着与自己的姐姐团聚。当年，公主与本王以死相拼，就是为了这个黄公子吧？而如今，公主不顾自己跟孩子的性命，硬要责难弃义，还是为了他吧？你错怪黄公子了，去楚国是我的决定。质子出逃犯了大罪，何况我们在蓟城闹得天翻地覆，燕国必然要追捕我。
秦国也不会袖手旁观。眼下我们只能走一步看一步。义渠君侠义肝肠，芈月感恩不尽，但我不想再把你带入险境之中。公主，你这是说的什么话呀？我义渠君是贪生怕死之人吗？行，不就是去趟齐国吗？我陪你。你这又是何苦？他黄公子能舍命陪你，我为什么就不行啊？为了躲避追兵，我们只能走小路，不能走大路。准备吧。相爷，夫人呢？哎，夫人出门了。出门了？这么早？她去哪儿了？据说是带人出城捉拿什么逃犯。她还亲自出马了。夫人是巾帼英雄啊！这个妇人疯了，简直无药可救。母亲，你在想什么？母亲想起了楚国的汨罗江。汨罗江是哪？那是母亲的家乡。汨罗江很美吗？天底下没有一条江有那么美。母亲离开家那么久了，母亲想家了。吉儿不用担心，皇叔父一定会送你们母子回去的。子贤，有时候我真的惶恐，我怕这一次依旧是一场梦。多少回了，我在梦里回到家乡，但脚还没有伸进汨罗江里，这梦便醒了。这回不会了。明日咱们就到齐国边境了。这次咱们借道齐国，很快就能回到楚国。咱们一定要一起去看屈夫子，一起去汨罗江泛舟。早知道这个人碍手碍脚的，当初就不应该光把他打到悬崖下头，还得补他一刀。你除了会杀人，还会动点别的脑子吗？兄弟是为大王着想，依兄弟看，大王定不会输给他。这男人是什么？男人是山，女人是水。男人有了血性，这女人才会跟着他。这女人图什么？图的不就是男人为她挡风遮雨的肩膀吗？他黄公子除了能说会道，还能给他什么？昨日在白桦林遭遇燕国追兵，若不是大王和兄弟们舍命断后，岳公主他们哪能轻易脱身？胡威啊，我们来了燕国多日，也不知道白起那边怎么样了。派个人去他那儿探探消息。是。来。再来一个。嘿。行了，都聊了半天了，歇会儿，填填肚子。我早就饿了。母亲，你也吃。母亲不饿，都给你吃吧。别推来推去的了，填饱了肚子好赶路。不是说已经离齐国边界不远了吗？这远是不远了，可我们走的是小路，这一路你也看到了，多难走啊。而追兵呢，他们走的是大路，路宽马好跑啊。
我估计这会儿啊，这追兵已经在边界埋伏好了，就等着我们去。夫人，找到秦国逃犯的行踪没有？昨日我们有一队人马与他们在白桦林相遇，逃犯竟然勾结胡人，凶猛得很。结果我们这边还吃了一点小亏。太大意了！如此重任交给你们，千万不要让国相大人失望。夫人请放心，田将军那边已经做好了妥善安排，明日保证他们一个都逃不掉。下去吧。是。接连几日车马劳顿，骨头都快颠散了。明日总算要有结果。我们进去吧。身为国相夫人，竟然让我住这么……老夫在此恭候多时了。相爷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夫人奇怪是从哪里冒出我这个糟老头子，而且怎么还赶在了你的前头？夫君真会打趣。我和你一样车马劳顿，只不过我这把老骨头比你结实，每日可以多跑几十里路。灵儿，没看到相爷都累坏了，还不快去备饭烹茶？是。那几日，相爷不在蓟城，蓟城出了大案，城中无人做主，妾身也是不得已而为之。老夫的令符还算管用？自然管用。当时妾身情急，只好借用了夫君的权柄。既然相爷赶到，想来大局一定可以稳住。哼，为了抓这个秦国质子，田将军调动燕国大军部署在齐燕边境。你可知道，动用大军之前，若不得到燕王和义后的首肯，是僭越犯上之大罪。哼，看来老夫这国相的位子，怕是要坐不长久啦。在这燕国，相爷何曾怕过谁人？哎，别自作聪明了。如果老夫没有猜错的话，此刻那燕王和义后的人马就该在不远处盯着我们呢。老夫的一举一动，都在他们的眼界之中。妾身不知做错了什么，还望夫君明示。擅自弄权，公报私仇，借刀杀人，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真是天大的冤枉！住嘴！从今以后，不许你离开我身边一步。若敢撒野，打断你的腿！哼！吴邪啊，把这封信给田将军送去，事情重大，不得耽误。是。吴邪，吴邪，啊，夫人。
晚了，又要出门啊？啊，是我这是给国相大人去送信。啊，还没用晚膳吧？厨房里有现成的糕饼和汤水，吃了再上路吧。这东西我替你拿着，快去厨房吧，免得耽搁。谢夫人。秦质子一事干系重大，望将军确保质子毛发无损，以上请托，多劳费心。毛发无损。